这个小男孩跪在树林里，全神贯注地在挖着什么。随着他一点一点地拨开泥土，一个娃娃映入眼帘。男孩把深埋地底的娃娃抱了起来，这个娃娃充斥着诡异的气氛。又是胡子哥苦逼加班的一天，他没办法按时回家陪妻儿，妻子就带着儿子早早入睡了。到了半夜，妻子听到楼下传来响声，以为又是儿子小的在跟他玩捉迷藏的游戏。妻子到处闲逛，寻找儿子的身影。他听到儿子在桌子底下小声地叫自己，妻子没有明白儿子的想法，直接走到一边打开灯。谁知道就在这时，家里出现了2名入室抢劫的劫匪，上去就是对妻子一顿乱揍。看到妈妈被打，小的只能在一边不断的尖叫。最后妻子被劫匪用重物重重的拍向脑袋，妻子晕了过去。经历了这件事情，儿子小的患上了自闭症，变得不再说话，需要沟通的时候就用小本子写下自己想说的话。妻子也因此留有后遗症，经常会感到头疼，跟丈夫的关系降到了冰点，晚上睡觉的时候不断的做噩梦。一场不幸的变故让一家人的关系变得十分敏感。为了改变一家人的关系，胡子哥决定带着家人搬到偏远的乡下，开始新的生活。这里很偏僻，周围只有一座以前遗留下来的大庄园。一家人去庄园里一探究竟。就在这时，小的被一个神秘的声音吸引，来到了树林深处，在一处空地上挖出了一个诡异的玩偶。父母看到了小的抱着的诡异的玩偶，居然同意了儿子把玩偶留了下来。玩偶全身上下都很脏，妻子只能先帮小的把玩偶处理干净。玩偶口袋里还有一张玩偶契约书，上面写着玩偶的10大准则。妻子发现玩偶之前有被打破修复过的痕迹，自从身边多了这个玩偶，小的病情开始好转。小的不但给玩偶弹钢琴听，还给玩偶起了个洋气的名字，叫布拉姆。一向不愿意出门的小的还提议出去散散步，妻子一个不注意，小的又跑到树底下挖出了玩偶的衣服。妈妈发现后刚要气责小的，突然身后传来撕裂的狗叫声，妻子被吓了一跳。走过来的是负责守护庄园的老头，狗狗盯着玩偶不断地发出低吼声。看到狗狗这样，妻子提议我们可以把娃娃放回去。老头盯着娃娃出了神，反应过来之后连连说不，你们可以把娃娃留下。随后老头就把2人护送回住所。自从白天看到娃娃是儿子小的在大树底下的棺材里挖出来的，妻子越发的觉得这个娃娃诡异，晚上跟丈夫商量想要把娃娃丢掉。妻子走向儿子房间，在门外的时候就听到了儿子在跟娃娃说话，夫妻俩欣喜若狂，当即就决定把娃娃留了下来。到了第2天，小的手抄了契约书上的10大准则，要求父母一起严格遵守。规则上大概的内容就是每天都要给娃娃准备食物，娃娃跟小的要永远在一起。一天，妻子在收拾房间的时候，发现了小的枕头底下藏着被大卸8块的玩具熊。妻子走到客厅质问儿子为什么要把小熊破坏成这样。小的否认了这一切是他做的。妻子生气地罚他回房间写作业，还不允许他把娃娃抱回房间。就在妻子起疑心的时候，娃娃的头趁妻子不注意，慢慢地转向他。当妻子再次看向客厅的时候，发现娃娃不见了。看到儿子不守规则，妻子气势汹汹地走向小的房间，猛地转动门把手，发现怎么都打不开。就在这时，小的出现在身后。原来小的去客厅里倒水刚回来，那房间里的人又是谁？妻子不安地打开门，只见娃娃端坐在凳子上。妻子被眼前的一幕吓了一跳。心理医生通过小的父母的描述，知道了小的最近的精神状态。他认为现在是治疗小的自闭症的关键时刻，所以劝小的父母对他需要更多的耐心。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的情况越来越不好。妻子在小的房间里发现了一本画册，躺在血泊中的狗狗，戴着面具的小孩，不同字迹的对话。一个男孩拿着枪杀掉了自己的父母。妻子越想越觉得害怕，当天晚上吃饭的时候就拒绝给娃娃提供食物。小的生气地说不遵守规则。布拉姆生气的话后果很严重。面对小的最近的奇怪变化，心理医生建议妻子小的需要真正的朋友，当即就邀请了朋友一家人来家里做客。一群小朋友在一起玩的时候，小胖子说话得罪了小的，就在2人在争抢帽子的时候发生了意外，小的突然松开了手，导致小胖被一根尖尖的木棍插入肩膀。胡子哥跟朋友一家连忙把小胖送到医院，房子里只留下了小的跟妻子。小的拉住妈妈的手告诉他不会让我走的，这一切都是布拉姆干的，我控制不了他了，他越来越强大了。妻子通过娃娃脚上的编号查到了关于布拉姆身上发生过的种种，只要有布拉姆的地方都会发生灭门惨案。胡子哥也在医院里听到了关于庄园老头的事情，原来老头以前就是买下庄园的大款，但是后面不知道什么原因就疯了。原来老头也是被娃娃控制之后的傀儡，布拉姆想要跟小的完全融合在一起。妻子已经没办法再听老头风言风语下去，直接用热水泼到老头脸上，拿上老头的枪冲到了废弃的大庄园里。
只见儿子小的脸上戴着面具，怀里抱着娃娃，趁妻子一个不注意，小的拿着枪对准妻子，只是赶到的胡子哥偷偷跑到娃娃身边，一棍子打爆了布拉姆的头，瞬间娃娃就碎了一地，小的也瞬间恢复了意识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较量，娃娃布拉姆处于下风，最后小的抱起破碎的娃娃丢进火炉里，这一切似乎画上了句号。一个漆黑的晚上，半回城市里住的一家人其乐融融。深夜，小的走向衣柜里，拿出了一个熟悉的面具戴上。晚安，布拉姆，我想我们在这里会更开心的，如果他们学会了规则。